暴雪沙尘加3波的冷空气，27号台风天晴要生成，这波天气大杂烩你顶得住吗？你看中东部刚暖的像春天，转眼呢冷空气呢排队杀到，第一波已让新疆、内蒙古地区呢降温超10摄氏度，暴雪沙尘跟着凑热闹。内蒙古青海局的一个降雪量呢达到了11.2毫米，6级大风卷着尘土呢直扑北方。说白了呀，这波冷空气呢不是单打独斗，后面还有2波紧跟着。27号前呢，中东部再降4到8摄氏度，东北局地呢暴雪，29到30号呢又有冷空气补刀。12月初更强冷空气可能会杀到，关键是冷空气和台风还联手了。27号呢，台风天晴预计在南海生成，巅峰风速25米一秒，虽不强，但会推动冷空气南下。华南可能会迎风雪，菲律宾更得提防台风登陆。你想呀，这波天气组合拳影响多大呢？北方降温，暴雪沙尘，南方虽这个降温弱呢，但波动呢明显，气旋活动还可能让暖气呢流对冲，带来局部的降雨。中国气象局呢已经发预警了，提醒注意气温的骤降和雨雪的影响。关键是天气无常，但应对有招。冷空气来袭呢，要添衣物保暖；沙尘天呢，戴口罩呢护眼；台风天避开沿海的危险区域。说到底啊，天气再折腾，咱们呢得做好准备，就能够扛得住。那么你觉得这波冷空气加台风组合算不算今年最狠的天气呢？那么小牛在这里告诉大家，我已经穿上秋裤了，不知道屏幕之前的大家们，你们有没有穿上秋裤呢？这个天呀，真的是说冷就要冷了。那么大家是觉得先囤秋裤还是先看台风路径呢？但是呢，小牛告诉大家呀，天气预报呢一定得看，但是生活智慧也是更重要，我们一定要及时添衣，不感冒才是最重要的。那么今天咱们就聊到这儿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